弟兄姐妹早安，今天早晨让我们的心单单的尊主为大，让我们的灵以神我们的救主为乐，向着他来回应，来敬拜他。 Amen。Yeah.
是的，主。主啊，你知道我们所行的道路，主啊，你试炼我们之后，我们必如金金。主啊，是的，主，我们人生不如意是十之八九，主啊，但主正因为这个不如意是十之八九，主啊，因此我们能够常常的被推入要进入到你的同在的里面去祷告。主啊，我们为着生活中的磨难，主啊，以及所在生命中，主啊，所面对的试炼与挑战，我们仍然感谢，谢谢你，主啊，就是在这些危难的时刻中，你特别的与我们靠近，也让我们的心能够特别的，主啊，感受到你是那位与我们同在的主。主啊，你是那位以慈爱、以怜悯、以你的膀臂紧紧环抱我们的主。主啊，谢谢你今天早晨，愿你的儿女们，主啊，每一位，主啊，我们都在你的爱的同在的当中，主啊，能够来向你回应，向你敬拜，也向你来祷告。谢谢主，祷告奉靠耶稣基督宝贵的圣名，阿们。弟兄姐妹，让我们再来更深渴慕神的同在，让我们渴慕成为有神同在之人。今天牧师要跟大家分享，如果你有神的同在，你将无所畏惧。有神同在之人是无惊无惧的，即便他遇到风浪，即便他遇到苦难，他都不会惧怕。渴慕神就是愿意放弃对世界的追求。弟兄姐妹，你知道有时候我们的惧怕是来自于我们的未知，或者是我们得不着的。当我们追求我们得不着，我们其实是会害怕的。当我们努力却不见得有好的结果，我们是会恐惧的。可是今天如果我们有神的同在呢，我们就会愿意放弃对世界的追求。我们没什么是追求呢？追求它是有目标的，每一天我们都在追求，每一天我们生活，我们都在努力一个目标，对不对？那么什么叫放弃对世界的追求？就是我们要有属灵的眼光来看见到底我们应该努力的目标是什么。比方说我们可能是做生意的，我们可能是一个商人，那么我们每一天可能会赚很多的钱，我们会有获利，但这是我们的目标吗？这是世界的目标。如果是神的目标，我们要追求神的同在，我们应该追求的是神啊，你要我有这些获利是要怎么用呢？我要怎么样把这些的获利给神使用，或者是我要怎么样发挥职场的影响力，让更多的人因为我而蒙福呢？所以我们要放弃对世界的追求，它需要有一个属灵的眼光。弟兄姐妹，每一天我们是生活在世界里面的，每一天我们都有从世界来的价值观在左右我们。可是我们如果真的要渴慕神，我们真的要成为那个有神同在的人，我们就要愿意放弃对世界的追求。我相信神会供应我们，我相信神会满足我们，我相信神会带领我们，但是我们的追求的目标是为了要来荣耀神。我们追求的目标是要使人蒙福，得着救恩之乐，这才是我们应该追求的目标。圣经里面以赛亚书就曾经讲过，以色列人追求世界，放错了目标，结果管教就临到以色列人。以赛亚书39章，神就预言这些犯罪的以色列人将要被掳到巴比伦去。即便以色列是神的选民，即便以色列是神的儿子，他仍然要接受管教。弟兄姐妹，这不是刑罚，这是管教。神的心意并不是要消灭他的儿子，不是，神是要他的儿子悔改。管教的目的是为了悔改，而悔改才会有复兴。神要的是复兴，所以当他不明白的时候，神会用管教帮助他悔改，然后进入复兴。这就是以赛亚书39章的预言。然后当管教临到以后呢，马上在40章，神就宣告他的安慰。弟兄姐妹，在管教中有神的安慰，在患难中有神的安慰，神是释放安慰的神。
然后到了41章，神就说他要兴起一人来成就主的旨意。我们知道那一人就是耶稣基督，因为以色列的任务失败了，神就把这个任务给了耶稣基督。然后到了41章呢，他又再提到主应许会帮助以色列人，虽然有管教，但是有帮助；虽然有管教，但是有安慰。那么神有什么应许给以色列人呢？在以赛亚书41章8-10节这样说：唯你以色列我的仆人，雅各我所拣选的，我朋友亚伯拉罕的后裔，你是我从地极所领来的，从地角所招来的，且对你说，你是我的仆人，我拣选你，并不弃绝你。你不要害怕，因为我与你同在；不要惊惶，因为我是你的神，我必坚固你，我必帮助你，我必用我公义的右手扶持你。弟兄姐妹，这是神对要接受管教的以色列人所说的一段话。他就告诉你，因为你有神的同在，所以不要害怕。有神同在的人是无惊无惧的。有神同在的人，当他遇见危机时刻或者是危难时刻，就像管教来到的时候呢，他会这样想哦，他会想，我是被拣选蒙爱的天父儿女，我是跟随耶稣基督被圣灵充满的人，无论遭遇何事，神必与我同在，我不需要害怕，我也不需要惊惶。弟兄姐妹，危机危难都不能改变你的身份，危机危难都不可以夺走神对你的爱。你要知道，我要相信一件事情，当危机临到，当危难临到，当管教临到的时候，你一定要相信神，在我遇见危机的时候，他已经有了帮助我脱离危机的计划。我再说一次，我们的神不是把我们放在危机、放在苦难、放在管教里就不管的，不是，他会有安慰，他会有帮助，而这一切在我们遇见危机时，神已经计划了，所以我们一定要相信他。神在我遇见危机的时候，已经有了帮助我脱离危机的计划，而我只要艰辛的信靠神，时候若到，神就能够把危机变成转机啊。弟兄姐妹，今天早上要牧师要祝福你啊，你所遇到的危机都可以变成转机，你只要艰辛信靠他，管教是暂时的，苦难是暂时的，至终神必得胜，至终这一个危机会变成荣耀神的美好的见证，它会成为一个美好的转机。所以弟兄姐妹，我们一起来祷告，求主用他无条件舍命的爱来激发我们心里的渴慕，他无条件的爱我们，让我们也无条件来爱他，即使愿意放弃今生对世界的追求，即便我们吃亏了，即便我们失去了一些，我们也要更深的来渴慕他。我们同声开口来祷告，主啊，是的，耶稣，我们谢谢你，谢谢你用无条件的爱来爱我，主啊，谢谢你让我也来学会来跟，来用无条件的爱来爱你。主啊，为了爱你，为了渴慕你，我愿意放弃今生对世界的追求，我舍得属灵的眼光来看见神要的目标，即便是亏失去，我也要更深的来渴慕你，我要活在你的同在中。主，谢谢你，赞美你。主，我们来到你面前，感谢你，因为你总是用无条件的爱来爱我们。主啊，求你不停止的来点燃我们对你的渴望，使我们能够甘心的放下对这个世界所追求的一切。是的，
主，即便我们知道我们会面对吃亏，会面对失去，但主帮助我们能够持续深深的来渴慕你，常常把我们的生命的主权交在你的手中，专注与你同行。主，谢谢你的恩典，谢谢你的慈爱，让我们每一天每一天都在渴望当中成长。主，我们可以更加的认识你，可以更多的来爱你。主，谢谢你。主，我们何等感谢你十架的救恩，主要是你无条件舍命的爱大大来激励我们。你说一人既然替众人死了，众人就都死了，且叫我们不再为自己活，乃为我们死的主而活。耶稣，求你帮助我们，我们宣告因你的宝血，因你十架的大能，我们能够胜过这世界一切的试探和诱惑。帮助我们用祷告来到你的跟前，日日靠我们的神来更新，提醒我们单单要思念那天上的事。主，也让我们不再自欺，因我无法又爱世界又爱上帝。主啊，当我们每一天在世界跟神当中选择，主啊，我们还是选择回到上帝的面前来重新得力，帮助我们不要效法这世界，不再爱世上的事情。主啊，竭力保守那爱父的心都在我们里面。祷告奉靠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弟兄姐妹，如果你现在正遇见危机、危难或是管教，求主帮助我们深深的来相信，我们要来宣告我们是被神拣选、蒙神所爱的儿女，我们是这一个有耶稣基督，而且是被圣灵充满的人。我们无论遭遇什么事，我们一定相信神可以来帮助我们，有神的同在，不需要害怕。时候一到，神就把危机变成了转机。我们同声开口来祷告。主啊，我们谢谢你，赞美你，我们是被你所爱、蒙你拣选的。我们要相信，在我们遇见危机的时候，你已经有计划来拣选、来拯救我们。主啊，我们就是对你完全的信靠，我们要坚持的信靠你。时候一到，就可以把危机变成转机。主，我们谢谢你。主啊，让我们重新来依靠主，让我们抓耶稣的救恩，将带领我们。谢谢主，主是的主啊，我们为着主临到我们生命的，不管是管教也好，危机也好，苦难也好，或者是试炼主啊，挑战也好，主我们都来感谢你主啊。主啊，因为你的计划是最完美、是最好的。主啊，因为你是一位良善的天父，你向我们生命所发出的这些功课，主啊，是为了要让我们能够更多的来认识你。主啊，更多的认识你不同的面向，更多的认识你是神，你是值得、配得称颂、敬畏的那一位。主啊，谢谢你，主，让我们在这些的试炼的当中，主啊，让我们不放弃来依靠你。主，因为主啊，艰辛依靠耶和华的主啊，必得十分的平安。主啊，这份平安，主，我相信它足以来遮盖我的全人，主啊，遮盖我的全心，主啊，遮盖我，主啊，以至于我能够在平安的里面来做每一个决定，走每一个脚步，主啊，以至于我的脚步，主啊，是更多的来靠近你。谢谢主。哈利路亚，主耶稣，你是阿法，你是 Omega， 你是起初，你是末了，主啊，你永远不改变。主啊，不论我们遇到任何环境的改变，但你永远不改变。主啊，在旧约里面看见你的管教，但也看见你的良善，你的信实永远不改变，你的慈爱永远不改变。主啊，你怎么样吩咐约书亚说，你当刚强壮胆，你当刚强壮胆，你当刚强壮胆，不要害怕，不要惊慌。你怎样与摩西同在，你也怎么样与约书亚同在，你也怎么样与我们同在。主啊，让我们把所有的计划都安心的交托给你。主啊，因为你是信实的天父，你顾念我们。主啊，无论是任何的试炼，无论是任何的困境，我们都知道你已经预备了一个拯救的计划，那就是耶稣基督你自己。主啊，我们赞美你，奉耶稣的名来祷告，阿们。弟兄姐妹，有神同在的人是无惊无惧的，现在就把你的惧怕交给神，求主祝福我们，无论遇见什么样的危机，心里都充满平安，靠主得胜。我们同声开口来祷告。主啊，是的主，谢谢你让我们成为有你同在的人，我们可以无所惧怕，主，我们把我们的惧怕交给你，祝福我们，无论是什么样的危机，我们充满平安，靠主得胜。我们在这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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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感谢你，因为你是赐平安的主。主，求你祝福我们，使我们无论在面对和任何的危机的时候，我们心中都能够充满平安。因为主，我们知道我们的一生都在你的手中。主，也谢谢你的应许。主，你告诉我们，有神同在的人是无惊无惧的。今天主，求你来坚固我们的信心，即使眼前有再大的风浪，主，因着你的同在，我们都能安稳地坐在你船，都是安稳地坐在你船上的门徒。主，我们感谢你，让我们常常专注地来仰望你，在信心当中来行走，靠主得胜。哈利路亚。是主啊，当我们面对各方面的危机，我们知道我们四面受敌，可以不被困住。主啊，我们知道你是那乐意帮助我们、随时做我们帮助的神。主啊，我们的帮助是有创造天地的耶和华而来，我们还惧什么呢？主啊，当我们看重跟你的关系的时候，主啊，你亲自将那平安放在我们的里面，让我们时时以你得胜。祷告奉靠耶稣得胜的名求，阿们。天父，让我们深深渴慕你的同在。主啊，因为有你同在的人是无惊无惧的。谢谢主，奉耶稣得胜的名祷告，阿们。